我的婆婆温迪她又要来了。这次事发很突然，我们都没有准备好。而最让我心中恐惧的是，张大铁好像是疯。你们在这个视频的结尾会看到张大铁发作的实况录影，你们也帮我判断一下这孩子这是什么毛病。那是一个很祥和的夜晚，我们一家在沙发上享受着岁月静好。突然我们接到了温迪的电话，温迪说：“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，我今年年底攒了8000刀了。”我们说：“哎呀，那太好了。”然后他说：“再告诉你们一个更大的好消息，我要把这笔钱花在与你们相见。我们已经买好了机票，2月4号让我们相会在北京 China。”当时局面很尴尬，就实在是欢呼不起来呢。我说感觉上感觉你们刚走。他说已经4个多月了，我们分别了4个多月了。我跟大胖雪互相看了一眼，当时我脑子里就一直在闪现一首 BGM， 时间都去哪儿了，还没缓过来，你又来了，又来了。然后我心里其实也有点不解，就我的公公婆婆赚的也不多，也没啥存款，怎么就攒钱就来了呢？一刨根问底才问出来，我的婆婆因为想节约，把她老公布莱恩的牙医保险给停了。我公公现在这颗门牙坏了，一直没法补，就这委屈受的，咱说就打碎了牙哈，只能往肚里咽。结果最后预算不够，还没有布莱恩的机票。在电话里我看着布莱恩，我说不来，他说我说啊，所以你叫布莱恩，布莱恩。哎呀，反正就是挂了电话，心情很复杂。更让人意料之外的是张大铁，因为他忘了温迪是谁了。早达一直跟他说这是我们的奶奶呀。张大铁似乎不咋认识，也是对于一个2岁的孩子，上次见到他的奶奶还是他的前半生。我就想，那我得帮着张大铁唤醒一下他对奶奶的记忆，我就开始帮他找回忆。结果我发现吧，张大铁跟他奶奶的回忆不找也罢。你入学的新书包，他背回了加拿大。你雨中的花折伞，他说不用打。你最在乎的户口本，他也能给你丢。你委屈的泪花，都是因为他。我就发现，其实我不应该给他找回忆。本来的张大铁爱忘但恨也忘，这也许是最好的结局。但是他们家人最大的优点就是没说道没讲究，你也不用就特别礼貌的什么特别用心的怎么专门去招待。所以我心里就决定，这次过年我准备让我的爸爸，也就是温迪的哥哥，先把温迪等人带回铁岭，我在北京自己先缓2天，就说我有工作，养精蓄锐之后我再回去过年。然后我说温迪，那头2天我就不陪你了啊，你可以不？他听了完全不在意，说他自己在铁岭可以勇闯天涯，我到时候就给他留3箱白象东北黏糊麻辣烫就行，地道东北风味，黏黏糊糊麻辣香浓，白象品类丰富，蟹黄拌面和糟粕醋海鲜粉好吃又过瘾，在家就能尝到各种地域特色，美味不求人。但是问题是，大人现在都缓过来了，张大铁疯了，告知他奶奶来了，又帮他找了一晚上关于奶奶的回忆之后，张大铁入睡了。然后后半夜1点半，张大铁应该是在睡梦中想起来啥，起床自己走出卧室，说啥要去上学。哪天你怎么了？我要上学，给我书包。哪天你要去哪里？我书包呢？我上学，我上学。哎，话说四川是我和我老公感情的终点。我和我这大胖媳妇在四川旅游的时候，因为麻椒分手了，我还支付的分手费。上次不跟你唠了一下，这个加拿大男子第一次来四川，因为没吃过麻味儿，也没见过麻椒，吃饭还非得用菜汤拌饭，炫进去2两麻椒粒儿。完事告我他哪都大，失去知觉了，中毒要死了，要上医院，后事都交代了。幸亏在去医院的路上，司机点醒梦中人，说这去啥医院，就是咬着麻椒的，俺们才免去了一趟急诊。完我老公呢就半信半疑嘛，就他还是觉得这麻椒粒儿让他中毒了，完他就怕这麻椒粒儿，就躲他。第2天我领他一块去吃火锅去，我说要不就给你点个清汤的吧。然后人服务员小姐姐呢就笑了，说啊他吃不了辣是不是？哎呀，可能是瞅人家小姑娘长得好看了，这宇宙的尽头在铁岭，男人的尊严要觉醒，跟人掰扯上了。我可以了，我不可以吗？他这4声不分，人小姑娘我估计根本就没听明白他说的是啥，心寻你可以拉啥呀，你啥都吃不了。完人说的那你就点微辣呗，微辣也不咋麻。结果火锅上来了，我老公吃一口，脑袋又大了，给麻跑了，拎着3瓶冰镇花生露出去等俺俩去了。我跟我朋友吃完饭出去找他，人咋没了呢？后来发现他在50米以外的一家女士时尚内衣体验馆门口坐着呢。我说你上这儿坐着干啥来？他告诉我那边有麻风，有麻风。完接下来几天呢，就啥都是麻辣的，我就感觉他整个人就有点慢慢的不好了。我天天领他出去吃饭，就像带个傻儿子似的。人家一到饭店，人家问吃点啥，就看他。我可以了，我不要骂，你们不要骂我。完我就开始有点烦他了。他呢来的时候不钱包落出租车里了吗？没有钱，
完天天啥事就跟着我，像个小媳妇似的。他也开始有点闹心了。完这矛盾在一个晚上就激化了。那天晚上我跟我朋友找这小饭店吃晚饭，我老公当时可能也是要被麻崩溃了。到这饭店一看，这菜单上有图，这好上来指我要这馄饨。人老板说的这个叫抄手，我老公说抄手抄脚都行，我就要那手和脚，你别给我抄，就别放料，就把馄饨捞出来就行。完事这抄手就上了，人老板真没给他加红油和麻椒，汤都是白的。我寻思这回好，他能消停一会儿了。结果人吃一口那损色。我说我不要骂，你们为什么都来骂我？都来骂我！我当时我根本没寻思，就人家在和馅的时候可以放这个麻椒的或者花椒的面来调味嘛。我当时就觉得它太矫情，哎，就当时就感觉挺白的汤，挺大个脸，挺单薄的爱情在抄手中搁浅。完我就跟我朋友说，我说咱俩给他撂着吧，咱俩逛夜市去。完俩互相瞅一眼，把他撂上就走了。夜市逛挺爽，回宾馆时候俺俩以为他能在宾馆睡觉呢，结果他那屋没人，我寻思他上哪去呢？这时候我突然想起来，他兜里没钱，我就寻思，你说他1分钱没有，他上哪去了呢？难道说是就地出家了吗？关键是你说斋饭，咱能说就肯定不骂他吗？俺俩没招，就找回刚才吃饭的小饭店去了。在门口我就看着他了，还搁6号桌呢，坐溜人，让人给扣下了。我就搁这瞅，这饭店没别人了，就他跟老板娘，老板娘搁那扫地呢。我就看他，我骂了，老板娘，我根本就没给你加料，就是清汤的。我老公，我就是骂了，老板娘，你说麻就麻呀，他怎么就麻了呢？我老公这汉语吧太差了，他不会表达他嘴里这种感觉，憋半天整个。我滋了，哎呦我的妈！我滋了。我在外头瞅，给我逗的，我滋了。完，老板娘说的，你滋了，你滋了，你得结账，你也不能说赖账就跑。你吃霸王餐的，你滋了。我进去赶紧我把账给结了，我丢起着脸。你说一个老爷们儿就一个麻，就事儿的。完，第二天在回厦门的飞机上，我就提出了分手。你们见过女生提分手还支付男方分手费的吗？我当时那家伙老有刚了，啪嚓给甩100块钱。我当时我就告他，我说这钱3块钱够你公交车直达回家，90够你吃饭吃到补办银行卡。你买啥吃啥，是辣是麻，从此红尘各自繁华。剩下7块钱是我认识你7个月的青春损失费。咱俩的青春都不咋值钱，谁也别讹谁，从此咱就两清了。但是我这个人的气节呢，就发挥不是很稳定。后来他跑到宇宙的尽头铁岭来了，完整吧又好了。这事儿以后再跟你细唠。哎，我呀，经常在评论区看到一个问题，就说彩莹啊，你到底看上大胖媳妇啥了？就她到底有什么好的？今天咱说实话，她这个人吧，就从非常传统的意义和标准来看，作为一个丈夫，他可能不是一个顶天立地的好丈夫，但是作为一个媳妇儿，他绝对是个好媳妇儿。咱就说带孩子这个问题上说良心话，比我积极主动，她非常喜欢，非常享受带着孩子去探索世界。这不今天刚领着孩子去体验太空飞行去了吗？我和孩子们都飞了，拿铁呢一点就着，窜天猴嘛。但是孩子们的爹没起来，被退款了。糟糕 ，Oh my god！ 魔法怎么失灵了？天空真的好大，蓝色。因为对于太空，它太沉，它是宇宙不能承受之重。玩完，他还问早达：“你看懂了失重的结果没？”早达说：“我看懂超重的结果了。”完全不气馁，回家继续做科学实验，老想上花活。早达最近听到了年的故事，非常恐慌，跟他爸说：“咱们也得整点爆竹才能吓跑年。”他爸说：“我也没在街上看着过爆竹啊，不知道上哪买去，感觉是一个内部流通的一个什么玩意儿。但是爸学过偏方，他说爸在家给你制造一个巨型泡沫喷射，砰一下，照样吓跑年。准备好了吗？结果汉语实在是不好，买色彩的时候买错了，再加上有点抠，药水也没买够，买家秀的呈现不太一样。他还跟早达说：“宝贝闺女，我觉得咱这不算失败，你仔细看看这屋，我觉得咱们肯定已经把年给吓跑了。”早达说：“可能吧，但是你吓跑之前把年给吓拉裤兜子了吧？像个大粑粑。”然后他有一点就是特别鼓励孩子自己动手，做出来啥他都夸。这不快过年了吗？孩子写出来啥破玩意儿他都给挂起来。早达不懂门上那个符为啥倒着挂吗？我说倒着挂就说明这东西到了。你写的那个字儿就到了，拿铁那么大点儿，他爸也跟他学毛笔字儿，写上春联了。虽然写的吧多少有点误差，红梅香小院，王冕下人间，但是也不错。王冕上春晚，上完下人间嘛。反正现在俺家就是中华文化兴趣熏陶的很盎然，但是我家这几位文人骚客多少有点被玷污了。这个还得是靠咱中国人都知道的雕牌，这雕牌除菌有氧洗衣液太好使了。就这个 SRP 因子，你别管什么墨汁、酱汁、辣油，衣服搁里头一泡一揉，轻松打包带走。除菌率99.99%，除螨率99.999%。给那些担心孩子卫生健康问题的妈妈们用这个可就放心了。墨香再加上雕牌的元气薄荷香，感觉俺家还挺好闻的。他在带孩子上还有很
重要一点让我觉得值得借鉴的，就是我发现孩子在问我问题的时候，我特别喜欢直接给出答案。比如早达问我的时候，弟弟为什么叫拿铁？什么是拿铁？我也要做拿铁，我现场做拿铁。我要着急的时候，我可能就说我看你像拿铁，你这样淘气大马猴来抓你，我可能就这个路数。但如果他问他爸就不一样。今儿早达问他爸，我的弟弟拿铁到底怎么做？大胖姐说，怎么做呢？那不如今天咱们就现场熬制拿铁。小野，喂，这谁？是属咖啡色。搅吧搅吧。拿铁前牛奶是拉配。哟，拿铁是用这个。这是雪顶拿铁，好喝。干啥呢？就是这个拿铁。